解雇，我该怎么办？赶快去找法律扶助基金会，有律师会帮你解决问题。全国预约专线02-6632-8282，法律扶助，安心扶助，司法院关心您。我最终也同 Daddy 妈咪出去玩了，但是以前开车出去都大塞车，不过2013年开始不一样喽，因为有神奇的交通疏运，在车上可以好好休息，下车我们就可以开心玩喽。Daddy 说他终于不用握方向盘，把秀秀留给我和妈咪喽。多搭车，少开车，交通疏运，乘上无限的幸福。哎，宝贝啊，我们赚的钱你都存在哪？银行啊，而且是我家的存款保险，倒了也不用怕安啦。那你知道存款保险最高保额为新台币300万元了吗？我知道啊。然后不只是台币存款啊，还有外币存款都纳入保障了。先生，你吃饭跟我说这个干嘛？我是想说我们差不多可以结婚了吧。老师说地震时要蹲下小掩护，不要惊慌。妈妈说疏散时要不推不跑才会安全。可是为什么大人们都不保护自己呢？防灾需要行动，教育需要榜样。现在收看的是运通财经台，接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全国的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收看今天的一个盘中即时解盘节目。那又到你我相会30分钟的一个时间，面对台股依然是一个高姿态整理架构，不晓得如何逢低布局的，把每天这一点钟的即时解盘节目看完，对你每天的操作一定有正面的帮助。台股市呢，在礼拜二创新高走的回档，接下来呢高姿态整理啊，你说它要跌很深吗？似乎真的跌不下去吗？礼拜一大盘指数来到9327创新高，那创新高我说过一定有获利性的卖压嘛，那这个获利性的卖压让台股礼拜二跌了98点，接下来呢？接下来有重挫吗？同学们，礼拜三开低走高，昨天啊开高走低啊，今天呢好像又开低走高了，是不是？所以它的一个下杀力道真的不会太重，你不容易再看到所谓的一个重挫现象。我说过嘛，不容易像之前这样5天跌到300多点，目前的行情似乎没有这样的一个筹码因素存在，所以今天台湾股市盘中来到9149嘛，有跌很深吗？似乎没有跌很深，所以它依然是一个高姿态整理架构。那我们要给你方向是这个盘接下来会不会再涨嘛？这盘容不容易产生一个最后的结果是一个上涨的趋势嘛？所以看图说故事，台股啦，我认为还是一个高姿态整理。那整理完之后都会走高啊，包括这礼拜二嘛，是不是来到9327，今天录新高啊？你看到是一个指数往上走高的过程啊，不管它之前怎么晃动，不管之前怎么整理嘛，最终结果会走高嘛。那目前来看，我认为也是如此啊。哦，每年度的第四季行情真的是比较好赚的一季。哦，不管是所谓的年底作战行情，还是所谓的旺季行情，还是所谓的一个外国的一个圣诞节的一个旺季效应，我们所在给你的是一个目前行情对你做多比较有优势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个盘不会太难，选对强势性的绩优股，你的感觉真正是无同款啊，是不是？所以呢，不管是波段还是价差利润，我们会一档一档带给你，盘面的一个结构还是轮动轮涨。会轮来轮去的哦，你看一下目前台湾股市，成量不到1000亿嘛，那均量不到1000亿，不管涨跌都是如此啊，变成一种常态量嘛。那既然这个不到1000亿的量呢，看起来不是很大，那这些资金会往哪边流窜？它绝对不是
去摊平那些会往下修正弱势股，因为资金不是2000亿嘛，更不可能3000亿嘛，那都几百亿啊，买什么？买最强的啊，买基本面最棒的嘛，这就一个操盘的一个重点嘛。所以这一档励志，我们在10月4号告诉你，三角形收敛形态突破要买啊，因为我知道股票基本面真的不错啊，8元收新高，年成长42%嘛，所以看到形态突破。10月4号，你跟我买在23.6嘛，这个位置很漂亮啊。对，这时间价位都跟你对过啦，9:43嘛，23.8以下买嘛，当到9:43，股价23.6啊，很好买进的位置，买了，攻涨停啊，那不是很漂亮吗？当天买可以赚个4%、5%左右啊。对，我何必说在这边最低点画个圈买最低呢？结果歹情我今天做尾出来啊，哦，所以整一个操作。10月4号买了，当天可以马上赚到钱，这样比较可靠啦。那接下来10月5号，盘中大涨8.4%嘛，那上冲下洗，你会不会想卖？两个交易赚超过10%，那我告诉你，不用卖。为什么不用卖？看到7000多张的新天量嘛，当然不用减码，因为它还有高点嘛。所以如果你学技术分析，你只学到 K 线，亲爱的投资朋友，你会想卖啊？10月5号的一个例子，但是操作股票有那么简单吗？技术分析的层面有那么简单吗？我为什么要跟你分析量价？我为什么要跟你分析形态？我为什么要跟你分析筹码？因为那跟股票的涨跌都有关系嘛。也就是说我，今年度年底为什么要开技术分析的课程？亲爱的投资朋友。因为越来越多的一个好，不管是会员还是观众朋友，希望我们开课嘛，所以我们开课内容，你看一下，不管是量价、跟多空的研判，或是 K 线战法、技术指标背离、葛兰碧、八大法则、波浪理论的应用、形态学、趋势研判嘛，这些都跟股票的涨跌有关系呀。对，为什么你励志，我10月5号不卖？如果你只学到技术分析的 K 线而已。你如果只学到 K 线，上影线是一个卖点啊，那为什么我说不用解码？因为它跟量价、跟所谓的一个形态有关系呀、啊。所以综合研判的结果，10月5号励志是不用解码的嘛。那接下来呢？10月6号，红 K 棒强势收红。10月7号上礼拜我创新高之后回档了，有卖压没有错。那这个卖压的一个过程刚好回撤。中长哦，刚好回撤缺口都没有跌破，所以它算是一个强势回档的一个修正，跟所谓的一个回马枪嘛。所以当天需要卖吗？你有卖下来，你还是要接回啦。所以整一个励志创新高卖压之后打下来回撤支撑没有跌破，当然可以去爆。所以你看到这礼拜二一开盘就涨6%，涨6%之后大盘盘中跌了98点被打下来嘛。那既然被打下来，又来到。所以缺口附近，所以我告诉你这是一个买点，尾盘会收高。礼拜二的励志，我不是告诉你明白吗？来到缺口止跌了，来到缺口止跌了，要不要买？当然可以买啊！看到止跌讯号不买，什么时候买？所以第一个时间点，这个位置没有进场的，10月11号，这打下来第二个上升点，你就要进场了啊。啊，会员毕竟有先来后到嘛。什么样的操作给你的是一个安心稳健的一个获利结果？对，从23.610月4号这一天开始买嘛，那上去之后回档，这边缺口止跌还是可以买嘛。是每天延续的分析所呈现的，就是会员实际上的一个操作嘛，是不是？所以礼拜告诉你缺口止跌了，礼拜三告诉你强势多方不变啊。对，礼拜三不是又打下来吗？打下来又拉上去呀、啊。所以我特别告诉你，强势多方不变嘛，励志啊！讲完之后，昨天礼拜是漂亮啊，大涨几%？大涨9.1%嘛，对，是马上创新高，这样高低点26%。现在怎么样？什么是讲在前面，让你印证在中，在后面？礼拜二告诉你来到缺口止跌了，这是另外一个上车点。礼拜三强势多方不变嘛，那代表还会再涨嘛？讲完之后。所以礼拜四是不是大涨？是不是来冲波段新高？这样26%，
所以我们的动作很明白嘛。我昨天不是告诉过你吗？我在礼拜四以前，我当然都没有卖啊。对，那礼拜四之后呢？创新高之后的一个例子，要不要卖？我昨天有没有做调解？有没有去问一下我们的普通会员，好不好？去探听一下啦。我喜欢在一档股票创新高的过程做减码嘛，是不是？所以昨天的一个例子，我有做了卖出动作，12:40，例子创新高，27.5块附近先卖出。12:40，例子的股价27.6，你记对时对价，大概可以成交在27.6啊。对，收盘27.5啊，我告诉魏仁27.5附近卖嘛，保证一定成交。对，这个可以造假吗？我说过，我秀的讯息，只要哪一通会员你是没办法成交的，不管是买进还是卖出，我负所有责任。更何况这张股票是普通会员的持股，普通会员的人数最多。我刚才在现在公共哎，我顶上跟你讲嘛，我怎么操作的，我电上就怎么讲嘛。我们给你的是一个完整的波段行情啊，从低档买到昨天高档解码超过20%啊，这是我昨天卖点啊，昨天大涨啊，你舍得卖吗？嗯，还是你又跟错老师去追高，涨了一段才要追吗？哦，所以整一个励志的一个架构，今天股价回档下来很正常啊。如果你昨天有卖，你当然希望它做回档修正嘛，这是一个人性的一个正常心理嘛。你管掉我威嘛，你当然希望它跌下来有低点再做接回的动作嘛，是不是安内？所以完整的一个操作，我们务实的呈现在你面前，一步一脚印，真的啊。对，大盘没什么动的感觉嘛，但是踩对节奏，20%的一个利润还是属于你的啊。对，我昨天已经跟你讲过啦，对，礼拜三以前我是一张都不会卖啊，一张都没有减码嘛。但昨天创新高呢，我会告诉会员再买吗？如果它还会再涨，我当然会告诉会员再加码嘛。但是昨天已经来到一个波段高，涨了20%+了，我当然要适度的做减码。昨天礼拜四的例子27.6先卖出，这是我昨天的动作。创新高很喜欢减码，这是我的一个操盘心法。所以在今年度的一个技术分析班的课程里面，我除了要告诉你们很多的技术分析的实战教学，上一天的课从早到晚我保证一定教到会。除了这些技术分析你要懂之外，我还要特别跟你传授一些我个人的独门的心法。这些个人的一个操盘心法电视上不会讲，没有办法啊，因为怕其他的分析师会学去嘛，所以在今年度的一个年度技术班的课程底下，我会把我个人累积将近20年的一个操盘经验的操盘心法，很开诚布公的交给来上课的所谓的一个会员啊，或是社员啊，我希望这样的一个动作，对你们未来一个不管是股市的多空循环里面，你都可以全身而退，所以呢。期待已久的技术班啊，很多会员跟观众的反应，那我当然要准备一些资料，我要准备一些很丰富的内容提供给你们啊。在这个投顾市场上，我已经做了10年的一个投顾老师嘛，我总要留下一些东西呀。我希望把我的个人的一个操盘的一个心法传授给你们，好不好？当然我会附上我的《价值型投资操盘心法》这一本书。那也会附上 DVD 的一个教学光碟，先预约报名，把这一本书跟教学光碟带回去先看，等到来上课了，你比较容易，马上上手，欢迎你的报名。所以呀，再回到节目的现场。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巴菲特运达投顾蔡老师运用巴菲特价值型策略精选持股稳健操作，是全市场最实在最诚信的分析师。新任蔡老师是您赚钱的开端，
附加专线零二二七八一零九零九二七八一零九零九。现在加入蔡老师行列，即刻获得20年操盘经验的金星主作《价值型投资操盘心法》彩色精装版，简单易懂又实用，让自己成为操盘手的最佳利器。一出在手，受用无穷。立刻拨打入会专线零二二七八一零九零九二七八一零九零九。巴菲特，巴菲特。韵达投顾蔡老师运用巴菲特价值型策略精选持股稳健操作，是全市场最实在最诚信的分析师。信任蔡老师是您赚钱的开端。出价专线零二二七八一零九零九二七八一零九零九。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节目的一个现场，那第二阶段时间马上开始，我们来看一下大盘有没有太大的变化。指数目前跌37点，今天当然有点开低走高的一个味道存在。本来最低跌69点，来到9149嘛，其实盘没有跌很深呐、似乎有一种跌不下去的感觉嘛，因为台股目前的一个筹码面其实还算稳健，市场上的一个融资幅额不会太高，不会太高。所以不容易崩跌，不容易重挫啊，所以你要把握的是一个低档逢低承接做多的一个时机点，好不好？盘很容易上去，所以不要随便的放空。所以我们的一个操作的一个层次所带给你的都是目前业绩展望非常棒的绩优性的个股，股价表现一定会比大盘强。对，你走的股票至少它的走势要比大盘强吧，这样才有意义啊，干不起来你讲。对，这一档元泰8月23号，那营收新高啊，看到新天量，股价又领先大盘创高啊，强势绩优股。8月23号元泰40000多张啊，量那么大，好进好出，真的又好赚，对吧？你买几张拢会买会到啊？2.3开始买，买了之后有冲高嘛，来到24.7嘛，涨了10几%，当天有利多啊，有利多，不要随便去追价，好不好？8月26号的元泰智能标签利多消息出来了，这是他今年度的明星级的一个产品嘛，所以会让股价走高的原因在此。但是短线有利多，不要去追，追了会套，要买等下来吧，他们杀下来让你买，真的来了啊，真的来到这根红 K 棒的支撑，你要不要买？第一个时间点这一根没有买，那上去之后回档又来了，你敢不敢出手嘛？9月2号的元泰啊，他跌，谁会分析他的好？对，我的分析的一个流程性所带给你的是安稳的低阶的一个效果，那个效果就是容易赚钱不容易赔钱啊，因为低风险啊。9月2号打下来中红支撑，我告诉你可以买啊，对吧？谁会分析它？敢得过啊？这样够不够实在？9月2号元泰打下来2.8买进买回嘛，啊，因为高点有减码嘛，所以打下来买进买回，接下来往上走高。创新高再表态，所以那个礼拜我24块钱的一个元泰还在买，对，9月29号24块钱元泰逢低买，因为我认为还会再涨嘛。那既然会再涨，买下去有没有冲高？最高25.85创新高嘛。那为什么10月1号创新高告诉你短高不追？因为当天有利多消息啊，当元泰利多消息就是智能的标签又来了，对，智能的标签。我跟你讲过，为什么它会成为未来的元泰的主轴产品？它可以提供一般人用药，你的药量到底剩多少啊？会提醒你，如果药量太少了，提醒你啊，
赶快去拿处方笺，赶快去看医生，赶快去拿药啊。另外，他每天会固定你用药的时间，来给你叮咚叮咚提醒一下，这是非常棒的一个产品嘛。但是基本面好，毋庸置疑，但有利多，十月一号不要去追嘛，我说不追啊，压尾再买嘛，因为我说过还没走完啦、啊，就像上次这边嘛，告诉你不要追嘛，压尾再买啊，行不行啊？所以这边呢，这边可以解码，那压尾再买啊，是不是？所以整个元泰打下来，我说越接近24，越站在买方嘛，这边都把24可以让你买，甚至有更低点让你买啊，所以在昨天礼拜四，我告诉你元泰趋势不变，它还会再走高，讲过了嘛。短高不追，压回再买嘛。短高不追，压回再买嘛。那还没走完啊，趋势还是往上的啊，趋势还是往上的啊。所以整个元泰今天的股价走势表现还不错啊，是一根红 K 棒啊，没有错吧？继续收红啊。今天大盘跌37点没有错啦，但强势性的个股，它今天股价表现绝对是比大盘强很多啊，强很多啊。所以你不管哪个时间点跟我买元泰的，哪一位会员没有赚到钱？我讲的够明白，也够肯定。包括昨天的元泰，我告诉你趋势还是不变啊。昨天收24.35啊，那会不会过高？不要去猜股价的一个所谓的一个目标价。如果你没把握的话，如果你没把握，就来学一下今年度。我来投顾界当分析师10年之后，今年度第一次所开的技术班的课程，难得啊，我愿意把所谓的20年一个操盘心法传授给你。毕竟当分析师嘛，总是要留下一些东西给支持我的观众。一技在手，受用无穷啊，给你一次不如给你钓竿嘛。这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所以今年度。第一次开的一个技术班课程，我希望你赶快预约报名。你先预约报名，等待人数之后，我们决定场地时间，我们会另外再通知你。先把那个所谓操盘心法这本书带回去 ，DVD 的教学光碟带回去看，看完之后当天来上课，马上上手，可以缩短整一个书本或者光碟的一个活用时间呐，好不好？所以该如何掌握？一档股票的买卖点，其实这些都很重要，不管是量价、K 线、技术指标、背离、葛兰碧八大法则、波浪理论、形态学、趋势研判都很重要。你必须全盘掌握，面面俱到，你才有办法产生一个稳定的获利效果。你看一下这一档智勤，我在9月19号26有停利卖出嘛，没有错吧？对，这边216有买啊，涨上去之后。除完全之后，218有买嘛？那9月19号创新高啊，26停利卖出。9月19号的一个智勤26卖嘛，这都给你对值对价过了、啊。那当天还原全值，其实最高是来到301嘛。那26的卖点换算一下变成297停利卖出啊，所以买在216可以赚81块钱。买在除完全之后的所谓的218，还原全值是257嘛，可以赚40块钱啊，每一笔单都赚钱啊。那创新高我喜欢卖嘛，9月19号这一天啊，26卖啊，就这一天9月19号卖嘛，卖完之后整理一下又走高，那留一些给别人家赚嘛，是不是？所以呢，今天一个智勤呢几块钱，223，我没有卖到最高啊，因为最高点不可能是我卖的，我只会卖在相对高点，所以。智勤今天来到223，那如果你想把握下一次智勤上车的机会，你就自己务必跟紧一点，因为智勤是我们会员的核心持股，每次操作每次都很顺利，这话不是在青菜公公哎，对，会员为证啊，电视机观众为证嘛，你看了那么久的节目，我敢比青菜公公的老师吗？是，包括昨天的一个励志卖得够不够漂亮？昨天创新高啊。涨了26%，励志，我选择站在卖方啊，27.6卖啊。今天的励志呢，不是压回修正了吗？那昨天是不是一个卖点？我们有没有卖？那卖完的励志，我们有没有买其他的个股？保证有，保证有买其他个股嘛？
我们对会员的持股就是出掉旧的才会进新的嘛，因为他们的持股就是两三档而已啊。对，资金要活用就是要集中嘛。哦，所以对于接下来行情，同学们，你想学到更进一步的技术分析的，今年度第一次开办的技术班的课程，欢迎你预约报名。该教给你的，我说过，我保证一定教会。一天的时间呢，我一定要教会你这些技术班里面的一个内容。我一定会教会，教到你会活用啊，我会深入浅出，让你易学易懂。另外，我会把我个人20年累积的一个操盘心法，不藏私的，我会跟你保证，我一定会给你知道，我一定会传授给你。这是你来参加我技术班最重要的一个目的。20年的一个操盘心法，难得啦，会在技术班的课程当天传授给你，所以你先预约报名，把《操盘心法》这一本书带回去看，把教学光碟先带回去看一遍，当天来上课，你马上就可以上手，好吧？欢迎你预约报名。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用巴菲特价值型策略精选持股，稳健操作，是全市场最实在最诚信的分析师。新任蔡老师是您赚钱的开端，速洽专线02-2781-0909，2781-0909。现在加入蔡老师行列，即刻获得20年操盘经验的精心著作《价值型投资操盘心法》彩色精装版，简单易懂又实用，让自己成为操盘手的最佳利器。一出在手，受用无穷。即刻拨打入会专线02-2781-0909，2781-0909。巴菲特，巴菲特。韵达投顾蔡老师运用巴菲特价值型策略精选持股，稳健操作，是全市场最实在最诚信的分析师。新任蔡老师是您赚钱的开端，速洽专线02。